Hello，大家好，我是艾迪先生。大概在3个星期之前我有示范如何来修理这个凉鞋鞋带的断裂那修理过之后呢，我故意天天穿那穿了这么久，我们维修的部分也没有出什么状况感觉是蛮牢靠的那虽然它这边很牢靠可是鞋子在穿最严重的还是鞋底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鞋底。它就会有一个磨损的状况那磨损状况呢，我们应该要把它做一个修复跟加强因为这个鞋跟如果磨歪的话，你的走路的姿势会不正确脚容易受伤那这边也是，那各位可能觉得说，这个是好像有修过，没错，这个很久以前有修过不过这是用液态橡胶做的那非常贵。那感觉不划算所以我今天打算用一个比较便宜的方法来修那就是我去拿了一个这种是皮鞋店专门在修皮鞋的皮鞋师傅在用的的鞋底不是那种在网络上买那种便宜的随便粘的那一种，这完全不一样这是专业师傅在用的橡胶板那这边有打磨过就是有粗糙面比较容易伤强力胶一类的东西那我们就可以用它来做鞋底的一个防护不过就算我们把它防护起来这个鞋底还是倾斜状态，因为这个根本它的厚度已经差了将近有1公分了所以这个必须要做一下填充那我们开始来进行那一般来讲是在这个后跟之后嘛所以我们不用全部了一般都是磨损在后面。就稍微画一下，就这样子。那这边的话就是大概就1块，那我们就把它剪下来。好，那剪下来之后，我们来做个比对这样也差不多了多了当然再稍微修一下这个侧边这样子。当然你也可以粘好之后用美工刀把它刮掉也是可以的那不然我们就到时候我们再来把它用美工刀割掉就好了然后这边也是要都是1块相当的大小那我们就再剪1块。好，就把它补了这2块，这样子。那要粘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先把前面先连起来一下因为这边的话，我们打算要填充热熔胶那由于这个超冷焊接胶在粘这个橡胶是它的强项所以用这个超冷焊接胶来粘这个是正确的做法就这样把它对齐，把它粘上去做个固定。那就用力把它压着压个1分钟再放手我们不要动到它。另外这边我们赶快来粘一下。
在连橡胶的时候是不需要使用770处理剂的哈，除非说你表面是塑胶材质哈。好，这样就行。好，那大致上已经被固定了哈，各位看一下啊，硬化的很快哈。那这里呢，各位可以看到有很大的一个间隙哈，因为它这是水平的，这平板啊，所以各位可以看到很明显的落差啊。那这个地方就是我们必须填补起来的啊。那这时候就需要用到大量的热熔胶了啊。那这个孔洞我们也可以把它填满啊。那要告诉各位的就是说，热熔胶这个东西啊，并不是个优良的一个选项哈，因为热熔胶的话很容易再一次的脱落啊。不过没关系啊，你如果说热熔胶再次脱落的时候呢，你可以使用超冷焊接胶啊来对它做一个重新粘合就可以了。各位你看，我用了这么多的热熔胶啊，当成它的一个衬底哈。好，我们先大致上来看一下了。前方已经上去了，你看后方还差这么多，你看。那这个也是要把它填满的。用热熔胶来填补也是有个好处，因为热熔胶它本身，类似塑胶的材质，有点弹性哈，也算是个不错的选择了啊。唯一的缺点就是说它的粘着性并不高。你在抹平的话，用这个热熔枪的枪头去抹就好了，它就可以光亮平整了啊，算是蛮好处理的。唯一要注意的就是说，在热熔枪的操作上，我们要小心不要烫到手了啊，因为这边包含大量的热熔胶。好，那我们这边这一只脚大概就完成了那就把它放着，让它冷却那我们再来处理另外一只脚。好，那我们这两只脚都已经填充热熔胶完毕了那各位可以看一下蛮理想的那当然，这个表面如果有残胶的时候你可以用这个砂纸稍微做个打磨那让这个整个变得比较平整至于鞋底的话就不用管它，摩擦几下就掉了那这个也是一样砂纸打磨一下那刚才我曾经讲过热熔胶非常容易脱落记得再补上超冷焊接胶就可以。好，那今天鞋跟的维修就为各位介绍到这里。那希望各位呢会喜欢今天这个影片。那各位如果喜欢我的影片，请记得按赞，也别忘了订阅频道。我们下次再见，拜拜。